格菲欧曼教程，谷歌 SEO 排名工具，不要迷信这些东西，要知道谷歌的整体游戏规则。那外面你可以找到各种各样的 SEO 的软件啊、插件啊，尤其插件是比较 popular 的啊，这些插件我们也用。那么，但是你要理解，从本质上说，这些插件它主要也就提供一个 tag 功能啊，就是它有更加清晰的 tag， 对不对？方便。它相当于是方便搜索引擎去抓取啊，就这么个概念。但这里边有一个前提啊，这搜索引擎它得要来抓你，它来抓你的情况下，你有这个 tag， 那么就方便，你听清楚，这叫方便它抓取，明白了吧？所以说有些观念我们要清晰。有的人觉得我装了这些 SEO 插件，我一装啊，那个流量哗哗就上去了，哪有那么简单的事情啊？这个卖插件的公司他自己都为这件事非常苦恼呢，对不对？他也要推广。实际上呢，我们要理解，像比如说我们就以谷歌为例吧，它这种搜索引擎，它其实它的游戏规则非常简单，为浏览者提供最优质、最相关的内容啊。最优质，那就是我讲的图文、视频啊、原创啊，这些就是所谓的最优质。你这些点位你去把住它就可以了。那么还有一个最相关，最相关就是我讲的去布局多语种长尾词啊，你去布局面面俱到啊，全都包罗万象，一网打尽，那流量就来了。那这些 SEO 其实不仅是用在我们的建站，我也应用在我们外围推广啊。你到 YouTube 你去发视频，你同样要做到这些东西，对不对？你同样要理解这个搜索引擎它的终极游戏规则。反正你记住这句话，你只要理解，你不能跟搜索引擎对着干，你要理解它的游戏规则，你要顺着它的游戏规则，对不对？你不要老是去搞什么搜索引擎作弊，什么 SEO 作弊行为，什么黑帽 SEO 什么，你不能跟它对着干。你对着干，如果你干得过它，那倒是可以的。问题是咱们干不过它。你比如说像谷歌，它硅谷那边聘请的是全世界最顶尖的程序员啊，你挖空心思想出什么黑帽 SEO， 就算给你得逞了1-2个月，他马上就会发现，哎，赶紧给你屏蔽掉。第一，他那些程序员他水平就比你高啊；第二，他水平比你高还不算，你相当于是造船，他相当于是拆船，他的工作量可比你轻松多了，他是分分钟就屏蔽你，他只要知道哦，你这个是作弊行为啊，判断出来给你权重降掉就结束了，很简单啊。所以说你跟这些搜索引擎，你跟他硬扛你是扛不过的，咱们要顺着他的路子去走，对吧？你就遵守他的游戏规则，你去玩，皆大欢喜，对吧？他们流量也给你，你们其实也就多付出一些功夫嘛，就是我讲的嘛，视频多拍一点，关键词多挖掘一点，也就这些功夫，又不花钱的事情。好，谢谢大家。